大家好，我是小李。之前为大家推荐过很多房车类型，但今天我作为一个00后小白新手上路的司机，终于找到了一款适合我自己使用的这么一款车型，就是这辆瑞虎启界 R500。首先最吸引我的地方就是它全车都是这种黑色的配色，感觉非常颜值在线。还有就是像它前面这种赛车一样的贴纸，我觉得非常适合我们年轻人。其次它就是它的轮毂也是那种非常好看的，就有种那种跑车感觉的轮毂。这款车我觉得它最吸引我的地方就是它帅，其次就是它这个大小非常适合我们新手。车长是5465毫米，宽是2080毫米，高是2480毫米。外置的遮阳棚，还有一个这种晚上我们用的外置的 LED 灯，就是它有这样一个外凸，是为了增加我们室内的车床的这个使用面积。还有就是这里是一个进水口，还有一个外置淋浴喷头，可以让我们在户外的时候洗菜也好啊，在山里或者是一些水泥路的时候，可以让我们来冲一下我们的脚啊、鞋啊、手啊。在车尾这里呢，有一个和车头相呼应的这个车贴，配备了一个车尾爬梯，限重是100公斤。整个的车的后门是可以完全打开的，有一个很大的储物空间。把这个床板放下来，它就是一个2米的双人床。具体车内的情况，大家可以跟随我们的视角进入车内，我给大家介绍。这辆车呢，配备了 2.0T 的这个汽油发动机，符合这个国六的排放标准，配备了这个福特原装进口的6速自动变速箱，最大使用功率是149千瓦，然后最大扭矩是300牛米。别看这辆车虽然不大，但是它的视野可以说是非常不错。像我这种用 C2 驾驶本的小白，可以完全放心驾驶上路。这辆车从外面看上去可能不是很大，但是当我真的进入到车内之后，感觉后面的空间其实还是很足的。就比如说我现在坐这个位置，可以容纳2个人，而且前面两个车主驾驶和副驾驶的这个凳子是完全可以旋转过来的。像这里的桌子，还有底下这个，其实它车内隐藏了很多这种可以拓展的空间。这么大一个桌子，我觉得完全够我们4个人，加上主驾驶和副驾驶坐在一起啊，吃点东西聊聊天，完全是够的。外面几个窗户都是有这个防偷窥处理的，就是从外面是看不到里面的。而且车内这个采光是非常不错的，算上前面这个天幕，一共有这个1、2、3个天窗，而且它有很多隐形的这个储物空间。我作为1.8米来讲，这个室内的高度可能稍微有点顶头，但是我1.65米的对象在这个环境里可以说是穿梭自如了。然后这边就是它这一个厨房的区域，上面是个电磁炉，底下是一个85升的冰箱，这边是一个洗手池，可以洗菜洗手，底下是这个微波炉。就这个空间来说，我对象周末跟我出去在这儿做个饭是完全够用了。车厢中部呢，就是一个完全独立的洗浴空间，把这个拉开，里面就有这个坐式马桶，还有这儿有一个这个双向的换气扇，洗澡的时候可以出风，平时的时候想通风还可以调成这个进风的设置。车尾这一块呢，把床板抬起来就可以放这种我们的大行李箱，在出去玩的时候，包括它这个上面也有很多这种储物空间，可以放一些我们的杂物。平时床板放起来就是一个1.85米乘1.2米的这个双人床，还是挺舒服的，腿也能伸直。然后我对象1.6米的身高，在这儿也完全够使，两个人睡是完全够使，夏天也不会觉得很挤很热。其实如果买这辆车来开车上班的话，中午还能来这个休息一下，甚至给自己做点饭吃，其实我觉得还是很不错的。出去玩我们这个水电是不可少的，这辆车配备了3000瓦的逆变器，200安时的这个蓄电池，如果觉得不够的话，还可以选配这个太阳能板，还有这个400安时的电池组。对于我来说，不用大功率电器，充个电热个水是完全够用了。水路方面是配备了90升的净水箱，还有40升的灰水箱，像我们平时出去周末玩个1-2天肯定是够用的。这辆车给我的总体感受就是车内的装修还是不错的，很精致，而且有很多小的细节做得非常不错。这辆车的指导价是40.8万，大家觉得这个价位怎么样呢？对于我来说的话，还是给家里打个电话问一下我妈吧。